在地上垫块布，使劲摇树。你看桑葚掉了一地的这个桑葚，这样收起来就很方便了。加点盐，看我们每一锅桑葚。加入冰糖，小火慢熬，桑葚不用加水，小火慢熬，它自然就出汁了啊！不要着急，小火慢熬，满满一锅的桑葚，到时候就熬成桑葚酱了。其实人家桑葚还可以做酒嘞，桑葚酒不是很难。看上面熬出多少汁了，不用加一滴水。看熬出来了这么多上面汁，加入柠檬汁，加柠檬会不会酸呢？这才是原汁原味呀！对呀，没放一点水，绝对绿色，绝对环保，绝对安全。露一露就行，露几个小的就行，绝对放心。哇，做成桑葚酱了啊，已经熬成桑葚酱喽。